们，现在向我缓缓驶来的是我们的长江黄金6号，好激动啊！因为这是宁宁的娘家，宁宁在这艘游轮有干10几年。来，简单带大家近距离的参观一下。我们看到船头的这个位置是它的2间，叫做总统套房。大家看一下，总统套房的这个大甲板就属于这2个房间的私人观光甲板，整个面积能够达到里边都有100多个平方，还要加我们的这个大甲板独家思想，还有很多的行政领域、高级领域啊。如果你想订这个房间，我告诉你哦，它可以1张船票直接入住4人啊。那么这也是我们整个三峡设计的最合理的总统套房了。那么还有2室2卫2厅，还有我们的双阳台的一个设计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船长在哪里，看到了吗？我们的船长在这里，我们的陈船长。是的，宁宁之前啊，就是在我们的陈船长的带领下，在我们的长江三峡游轮工作了10几年。那么更多的一个呢，是我们的江景阳台房啊。那整个江景阳台房的面积呢，我们的黄金游轮能够达到24个平方，一直到28个平方，有分2楼、3楼、4楼和5楼。那么具体你想住哪个楼层，我们在订票的时候就可以提前去指定啊。那么楼层费用呢，1层楼是加300元啊。那么所有基础船票包含的是我们的2楼江景阳台房，还有就是在游轮上的餐食，每一餐都是我们的高级中西自助餐，餐餐不重样，整个行程下来200多的菜品等着您来品尝啊。那么我们的黄金游轮国际背景非常的有担当，还有包含我们的正车晚餐、行李搬运，保证我们的游客体验感。那么还有呢，有包含3个上岸精华景点，丰都走一走，活到99，优胜秀丽小三峡，国之重器三峡大坝啊。那么有包含导游、司机加大巴，还有我们的门票。如果您的体力情况跟得上，还可以在游轮上自费报名百里城、烽烟3国以及升船机的体验。那么游轮之上有半天的时间在游轮，半天的时间在岸上。在游轮上的时候，您还可以去打个牌、喝个酒，或者说去按个摩、唱个歌、去健健身，还有参加我们仪式感满满的船长欢迎酒会，去观看我们精彩的文艺表演都是可以的。那么黄金系列游轮呢，有黄金2号、3号、5号、6号，还有黄金8号，每一天都有船出发。重庆到宜昌是4天3晚，宜昌到重庆是5天4晚，人均票价只需要2000起步啊。那么这样一艘豪华游轮17000吨，1张船票，所有的吃住行娱乐全部搞定。您要不要在我们的金秋9月来一次呢？那么不管是下半年几月份，记得提前告诉宁宁哦。关注我，我是黄玲，宁宁带你游三峡。